这个影片包含了 iPad 要怎么画、哦、然后还有那个还有我的 EM 带进去如果跟原先想象的不一样怎么办、哦、好第一个第一个你 iPad 它的结构、哦、假设是 GSG 的话、哦、我们假设是 GSG 这个结构，你一定要问说你的量测单位它的 pitch to pitch 多少、哦、那刚有同学去问说像 TSRI 它的 pitch to pitch 是、哦、譬如说 TSRI 那它是100 micron OK 那所以说你就想啊、哦、RF 它应该是它呢它是应该是配的应该是像一个针、哦、像 有一个针爪在这边，然后它每家公司的那个配的那个针爪的设计各有其专利巧妙之不同，然后所以说我们就在想说下针的物理机制来说、哦、那我们这边、哦、首先这个针爪它跟你讲是100嘛、哦、所以你合理来说你画的这个 pad 的中心对中心、哦、pitch to pitch 或者说 center to center哎，不能说 center to center， 总之就是这个针爪是100。那如果针爪是100的话，那其实实际上针爪是有误差的、哦、尤其是你使用很久的时候，那个针其实它可能会长得像这样子、哦、或者说它受到一些外力可能会跟你想的不太一样、哦、这都是会发生的。所以说你有时候你为了、哦、让你的那个下线的那个就是下针、哦、然后不太会说什么。需要到就是能够在各种状况之下你的电路都不太会量不出来，那我最好就是说我的 pad 越大越好、哦、pad 哦这是第一个你下针的想法，就是这样越大越好，那你要符合它的针爪、哦、那有时候我的 pad 会设计的中间是这样子，然后我的旁边是比较宽，那这个原因是为了符合不同针爪的需求，因为有时候我的量测单位 A 它针爪是100，那量测单位 B 它针爪是150，那在这两个状况之下，那我都还可以做什么，我都还可以做调整，好，所以说这个基本上就是配的针爪是这样想。那你会说越大越好，那实际上也不是这样讲的，因为你是在物理的机制是越大越好，但是你如果是在 RF 的机制的话，你很大的结构、哦、你就会想、哦、你看哦，我配的毫无疑问它基本上它应该是用晶片的最上层的金属做配的、哦、没有错。那但是我们 CMOS 的电路啊，最上层跟最下层的金属大家有算过大概是4个 micron， 所以最下层是 metal 2 嘛，对不对？哎，不是，最下层是 metal 1， 所以它跟 D 大概最多也就4，不会到5啦，就 metal 1， 那这是 top， 所以说这个 pad 如果很大，那这中间就会有个电容，这中间有个电容，所以说如果有这个电容的话，它就影响你的 matching、哦、所以说其实很大也不行、哦、很大也不行、哦、那但是我先跟各位讲它真正配的你要怎么做、哦、这是 G、哦、就之前谈过 GSG， 所以说你在这边的话，你就是把它配的在这个 ground， 你就把刚才有一组、哦、就是把 ground 都打到底，哦、就是他就从 metal 1、哦、一路打到 metal 9，打好打满，然后 pad 的 DRC 好像是可以让 metal 9是一片的，不用镂空、哦、就 pad 可以是整片，这个我想要扣一下有下线过的同学，是不是我们的 pad 是不是上面是整片铺起来的，没有镂空啊，应该是吧，嗯，所以这个 pad 上面是整片、哦、不需开槽，所以好 OK 好，就是不需开孔，
这样子。那你的 signal 也是一片，哦，也是，那大概就是 top metal。那有些比较做的比较复杂一点的 pad， 它会在底下用 metal one 把它连起来。所以说，你如果看它的那个 top 的话，哦，它这边就会有一个那个 metal one， 然后这边就有一个金属，然后这边是一堆金属，就是加上灌孔的金属。那你跟电路要怎么连接？哦，那这电路的话，我们这边会有一个 ground GND， 哦，那这个 ground 是这样接。好，那我画的这个这一堆这个四边形就是它的那个它的叫什么？就是它的光 cell。那你的 signal 哦，你的讯号线这边会有个50欧姆线，那就直接跟它接起来。然后你旁边的这个 metal two 的 D 就跟这个 pad 的 D 接起来。好，那所以说这个 pad 的结构，请注意这个的光啊，哈，跟它很近，它就会有个电容，所以不要。这个光要跟它保持一个适当的距离，这样我没办法直插它，好，就是，哎靠，等一下，好 ，OK， 就是你就可以保持一个适当的距离。那我这个是随便画的，所以说这个配的到底对电路的 matching 的冲击为何，所以说请各位啊也要把这个配的拿去做电磁模拟。哦，那当你拿去做电磁模拟的时候，哦，我是这样模拟的，哦，就是这里有个 pad， 我就照画，然后这边有个 pad， 然后旁边是 D， 然后在这里啊，哦，在这里我就先画给大家看，哦，这是 D，哦，那 D 这个结构跟前面是一样的，所以说我的 input 端，我这边 port 1这边就顶背到这里，我假设这是我的 pad， 当然你顶背的你没办法抵进去，因为这个顶背 的假设 是一条线，对不对？那可是你的输入端这边要怎么处理？那有很多种处理方法，然后好像都还行，哦，那我比较喜欢处理方法就是这样子，哦，就是你比一下，就是这是针嘛，这是探针，所以这探针上面的那个场是这样子的场，然后场进去之后它就会变成微带线的场，所以说我是不是在一开始这个地方也要做一个像探针一样的结构，所以说我这边会加一段比较长的线，那或者说我旁边会这样让比较长，然后我这边打，像这个 port 是打 port 1， 那我这个就顶背到这边是 port 2， 然后这边顶背到 port 负2， 这是负2。那负2的意思就是说它会计算 port 2的参考点是负的地方，所以因为这样子的设定，我这边就会变成是这样子，场就是往这边走，然后到这边的话就是往下走，这就是我的 port 的设定。那所以说我们就可以模拟出这个 pad 的形状，那 pad 这个形状模拟出来之后，哦，那你的电路，哦，你的电路电路的 schematic 这边会有一堆东西，那到最后你设计完之后，那记得要把这个 S3 柱档带进去，哦，这是 port 1接这边， port 2接这边，然后你这边最后在这边再去对它做什么做模拟，哦，这样的话你才有办法把 port 的冲击效应拉出来。那确实 port 冲击效应是什么？就是一个对地的电容啊。好，那所以说其实如果你的这个金属很大，那你的对地电容就大，那对地而且不止地，因为地下面还有一些 substrate loss， 所以说它就会帮你带来一些实部的东西。好，那幸运的是啊，在 50GHz 以的时候，你的这个配的 50GHz 以下，你配的对你的冲击没有太那么严重，你只要不要做一些很夸张的设计，就是说你下面把金属填得满满的，或者说你的这个 pad 是从 metal 1到 metal 9，哦，你不要做一些这种非常
不利于那个什么，不利于 pad 的设计就好。OK， 那另外一个 pad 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就是你一定要去理解这个制程里面的开窗层。哦，这有个开窗层。哦，那开窗层我不知道叫什么名字，好像 CB 层还是什么。那什么叫开窗层呢？就是说，当你的 metal 九哦画好以后，它上面会加很多保护层，就是制程厂会就有个叫 preservation。那你如果加了开窗层之后，它就会把这个 preservation 在上面挖掉，那让它这个 pad 可以裸露出来，让这个 pad 可以裸露出来。所以说，如果你没有你的 preservation 没有挖掉，你的晶片就 GG 了 ，OK？ 那你晶片就被尘封在一个 preservation 里面，完全没办法接出来，这是很悲伤的一件事情。为什么？因为我有遇过，好不好？就是我们实验室有遇过，就是说有人就是比较粗心，然后 preservation 我遇过还不止一次哦，就 preservation 那就没有画，我们 preservation 有画吗？有，我们 preservation 没有画哦。那或者说那个制程厂需要画要画两层，然后那个人只画一层，哦，都是这样子。然后最后下次去之后回来之后，那我们在下针的时候，那针戳下去没有刮痕啊？为什么？因为前面都是保护层了，又戳不掉。好，那你就只好拿去找一些，那你这个还是有救的，不用死啊。那就找伊特可以帮你把那个 preservation 去掉。那去掉之后，它表面看起来实在有够脏的哈，就很丑。那你量起来就觉得这个电路很烂。OK， 就是这样的感觉。但是其实你把 preservation 弄掉，电路还是勉强会 work 啦。哦，但是就是很鸟这样子。哦，所以请了解一件事，就是这个 pad 它有几个关键，哦，就第一个你要知道它的那个针爪的规格，那第二个就是你要知道它对 RF 的冲击，那你要去模拟它的 RF 特性，那第三个就是 RF 特性模拟我已经画在这边了，就是大家可以 take a look about that， 那第三个就是那个你的 CB 层，哦，就是你的 就是开窗层，一定要知道它都要开几窗，哦，然后一般来说 ，pad 有它自己独特的 DRC， 好，所以说刚才有些同学在做 pad 的时候，你还是用那个叫什么，那个有开洞的这种符合 density rule， pad 好像比较没有这个限制，好，请大家回去再 check 一下，也许你上了开窗层之后，下面的这个 rule 就不用满足，也有可能，好，所以这个再确定一下。那刚才前一位同学报告的这个 pad 好，看起来应该是 RF 特性不佳，好，所以说要再稍微调整一下，那具体来画，你就画成这个样子 style 就可以，就 pad GHG 这样子，这样应该是最 OK 的，在 50GHz 下都可以这样。那如果你频率很高的话怎么办？哦，这是大灾问哦，就是说假设频率到 70G 的时候，你 pad 的冲击就很大，有可能就是说你的 matching 做得好，那加上 pad 就跑掉了，因为加了一个并联电容，怎么办？想办法把电容消掉啊。怎么做？哦，第一件事哦，我这个地方，我这地方是四边形的，我把角胶消掉总可以吧？因为我下阵只下中间而已嘛，对不对？好，然后哎，电容可以消掉。好，那我之前做150G 的时候，那角胶消掉还不行，哦，那你还要把它消成那个龟壳状的，就是那时候我们是四边形的，哦，那角把它消掉，那就电容还是太大。那我们想说，我们的针爪就这么细细的一根。所以我就削成这样子，你大家可以看我之前那个论文，就削了这么小一个，所以到最后下了那个针，然后旁边还是很大哦，因为 signal 那个影响很大嘛，所以我下针的时候，我们就要很仔细的掐，就是下在这里，哦，那它配的造成的冲击就比较小，哦，那你不要小看这个哦，就是说假设你的在假设各位同学有人想要做150GHz 以上的电路，那你的配的如果不是做得很好，那它的冲击可能可以把你的那个增益砍掉5dB 之多，3到5dB， 不要小看它啊。所以在很高频的时候就要小心，但如果在70-80GHz 的时候，你的 pad 对你造成冲击可能是 1dB， 然后我们有同学做70几G 哦，那 pad 就模拟看看你就知道我在讲什么。对，那当然就是说你有可能你的 pad 可以去用一些 RF 的特性去，譬如说它是电容嘛，那你就用电感去把它 matching 把它弄了，可以。100%可以，所以说但是不能不模拟，就大概是这样子。然后所以说你会看有些人配的就是做的比较旁边消掉，那其实原因没有什么啦，就是说他就是想把电容变小，就是单纯动机很简单。那还有没有办法再更小？其实就是把它消掉嘛，其他我就比较不知道啦，就是
更高频率的有用感应的、哦、那我就我自己最近也在想啊，就是我之前那个研究，我之前在博士班有遇到一个那个国外的老师、哦、就是 George Benderlin 教授，他就想说我这个配的这个地方会有一些电场，那我可以做一些那个什么介电子去感应它。不过这个东西其实也是有点困难哦，但是不外乎就是说你配的要小心就对哦。那在50G以下还行哦，就大概画画，你不要画到太夸张哦。比如说，然后哎我要下针很好下，那我就画很大这样。那这一看就觉得好像有点电容有点大了，你知道，就是它对地也大，对旁边也大哦，就不要那么夸张，就是你的样子要长得像这样子，长得像这个样子，我在上面图这个样子。哦、配的这样大概都会50GHz 以下都会 OK、哦、这样子。好，这配的讲完了，然后接下来就是有个很重要，就是电磁模拟你带进去之后跑掉了怎么办，对不对？好，那在这边、啊哦、各位逐渐就会遇到这个问题、哦、比如说刚才有同学说哎，你的bypass 带进去、哦、跑掉了。那首先我要讲一件事，就是说一个电路里面总是你一个电路里面你可能有十几二十个 EM 啊，这边可能有 EM， 这有电感啊，这有什么电容啊，好、啊、这都要带 EM 的，可能要带十几个。然后有些人就是会批次的去作业啊，就是说好，那我就开始依序的把这些 junction 啊这些东西我就 sonnet， 我今天花了一整天把所有的收敛都画完，然后就带进去跑，然后就回去等结果。那结果带进去之后，我就开始把十几个都带进去，那就跑掉了、哦、这个故事应该是大家可能再过一两个礼拜就会发生的。那我要先跟各位讲这个流程啊，你应该是你先画一个、哦、先画一个就好，然后带进去，然后发现会跑掉一点点，然后再修、哦、简单讲就是说你一个东西会跑掉一点点，十个东西就跑掉很多，所以你应该是画一个就修一个，画一个修一个，或者说带一个修一个，你这样子跑掉的修回来的可能性会比较高、哦、还是那种道理，就是一步步去迭代，然后把它冲击去校正回来，你是比较简单的、哦、这是 RF 电路我一直到现在的一个很金科玉律的一个心得、哦、所以说假设我们现在在做的是一个 junction，那这 junction 带进去跑掉了，那跑掉了之后，那我就要理解这个 junction 它到底它的效应是什么、哦、一个 junction 的效应是什么。那根据我的那个什么经验、哦、junction 它是一个金属，它有个对地的电容，那它有个电感，它有个电感，那所以说它大概就是长的是这样子一个结构。 OK， 那所以说这样的结构哦、带到原来的电路，它到底会对电路造成什么冲击？它有可能造成电路的冲击，就是说、哦、譬如说在这里，那我这边要本来是一条线，但是我就多了这个东西，那这个东西其实就有点类似是一条线，所以说我这是试图的把这个线缩短，那是不是看可不可以调了回来、哦、大概就是这样子一个感觉、哦、就给大家理解。那你要怎么进一步的知道这个值是什么呢？哦、那就是进一步你要去想办法去萃取等效电路模型、哦、那这个也是可以做到的、哦、譬如说假设你现在是有一个 S 参数档，它跑成是这个样子、哦、我就请问一下各位，你要怎么去萃取这个值、这个值其实蛮简单的、哦、你看这个电路结构是对称的，所以这是 LA， 这是 LA， 这是 LB， 这是 LC、哦、就大概是这样子。所以说第一件事你要萃取 LC 这个值的话，那你是不是可以做到的事情是把这些东西都并联起来，就把 LA 并联 LB 再并联 LA 都把它并起来、哦、然后把它并起来之后，我的电感性就很小了，对不对？然后去看它的 S11、哦、那它是不是就会这边有一点点，然后高频的时候就会被 L 所影响，所以你就是用 fit LC 拿一个，就是拿这个 model 的 CP、哦、就是 parasitic 电容去 fit 这样子
主态之下的模拟，就是你把 ADS 的时候，你把这些接起来，然后加一个电 port 去模拟，然后去 feed 这边的 S 参数，那你的 CP 大概就会弄了起来。那接下去你去调 LA， 就等于是调它在这个东西在高频下的结果，所以说具体来说，你的 face 是会这样子往下走。那你如果只有你把 LA 都设零的话，这个有点枯燥，但是蛮好玩的。你的 CP 就是会这样走，那你这边 LA LB 拉起来之后，这个可以往下让它再多走一点，就往这边走。好，那你要怎么去把 LA LB 调出来呢？那这个很简单，你就把这个地方这样子，然后这两个地方接地。那如果这两个地方接地的话 ，CP 的影响都是没有的，所以你就只有 LA LA LB。好，所以说你可以借由接地或开路，可以一逐次的把你不要的 turn 都把它拿掉，那你就可以很快的就可以 feed 出你要的等效电路模型。好，这样子我这样讲是不是很抽象呢？好，你们自己可以操作看看哦。那如果说你 feed 起来，那你接下去就是带到这个电路里面去，然后看看这个结果一样吗？那如果一样的话，那你不满意这个结果的话，那你可以修改电路，这修改电路我刚才讲过，就把外部的电路调整。那你如果内部的结果你想修改，那你就可以想看说这个东西到底是 LA 影响比较大，还是 CP 影响比较大。那如果说是 C 影响比较大，那你就要想办法去减少我的这个的对地的电容。那怎么减少呢？那有很多种做法啊，就是我的这个 junction 做细一点啊，就到这边我就把它做细一点，让它的电容值比较少哦，就是有很多种方法哦。所以说其实还是一样，最关键的部分啊就是这样子，就观察然后接下来就是理解冲击点，要理解哦，不要盲听，因为盲听可以听超久的，不要这样做，这样做你一定会很久这样子。然后建模，然后由模型，由模型预估，由模型去预估那个什么调整后结果。然后 redesign， 然后再来观察哦，这大概是这样子哦。所以说有些人是 redesign 完以后盲 tune， 再 redesign 盲 tune 哦，那这样其实时间就真的很久哦。那你烧电脑 CPU 哦是一种方式，烧自己的头脑也可以哦，就是你就烧自己的头脑，然后用自己聪明的头脑哦去判断你的这个等效电路模型哦。那我以前的经验是这个超级有效的。所以说刚才的同学不是有些同学是你的电路好像怪怪的，对不对？怪怪你可以想办法哦去思考它是电容吗？哦，那它电容的话史密切到底长得像电容吗？那不是的话，那我为什么会有这个结论？哦，你就可以一步一步的协助自己把电磁模拟的东西都找到这样子。那刚才的问题是 bug， 就是一整个是错误的，那个应该是蛮好找的。然后比较难找就是 loss， 就是弄一弄之后卡，这个怎么会有个 loss？然后这个很讨厌，但是你经过你的努力还是找到哦，就是逐次去讨论，就是这种有建模，尤其是我觉得建模这件事很重要。那就是你可以借由铺口的 open 或 show 多啦，这样子可以把你要的这些等效电路很快的就可以找出来，非常容易哦，这样子。好，那这就是两件事 ，pad 的 pad 哦，就想这样 pad 啊 ，pad 你带进去会出问题吗？那你怎么办？建模啊，就看看说。它假设是一个对地的电容，你是不是要开路，然后去看它的 smith chart 是不是对地电容？那是不是有电感性呢？那你怎么样？你就是看 fit 完电容之后，看它电感性是不是你不要的这样？哦，就是你要 fit 完之后，你才知道怎么去处置它。哦，大概是这样的结果。不要盲听说，哎，我这有五个几何参数，我听完之后最好是这个。那其实你可能根本就是搞错方向，有可能。哦，这点是很重要的事情哦。好，那我就到这边。